把我访问陈世忠的影片全部做成那种男女的东西，然后还配音乐，还配红色的心，然后很恶心的。讲到一半直接泪崩，媒体人周玉蔻在自家节目谈到最近不断被蓝白抹黄跟陈世忠的关系，情绪就溃堤，让来宾都面面相觑，看似很尴尬。但原本周玉蔻气不过，28号要去地检署状告蒋万跟柯文哲，却临时取消。周玉蔻经营的媒体在28号凌晨临时公告取消提告记者会，改由律师递状，就连主持的广播跟电视节目都请假，更传出接下来要神隐10天。没有意见，我在上人有开一则新闻稿，谢谢哈。不好意思，那个您是多？周玉蔻听到媒体致电，简短讲完，立刻挂电话，低调到不行。不过被他告的蒋万安再度怒呛周玉蔻的道歉毫无诚意。我不畏惧这种为了护航陈世忠而进行的恶质选举操作手法，我也呼吁周玉蔻女士尽快跟被他伤害的人诚心道歉。我想让这个法律把这事情能够厘清，也是一件好事情吧。哈，我们希望这个跟我们的选举无关的事情尽早能够落幕，回归我们在选举的一个市政的主轴。周玉蔻风暴席卷政坛，更引爆民众反弹，突然消失荧光幕前避风头，避免自己成为影响陈时中甚至绿营选情的罪人。华语新闻郭思文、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，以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